现在呢，我们继续来讲线性代数。这一节课呢，我们来介绍一些跟矩阵相关的运算，包括向量的乘法、矩阵和向量的乘法、矩阵和矩阵自己的乘法，还有矩阵转置这样一步操作。首先啊，我们来看这个向量的乘法。那我们看具有相同维度的向量，它是两个向量能够相乘的前提条件。这里其实和相加一样，对吧？相加我们也说必须维度是能够对应上的啊，二维乘二维，三维乘三维。那么向量乘法和加法有一个本质的区别，就是得到的结果性质完全不一样。两个向量相加的话，得到的是另一个向量，一个新的向量，而两个向量相乘得到的将是一个标量。那这个标量是怎么出来的呢？我们把 A 和 B 两个三维向量的三个维度啊，分别涂上不同的颜色。我们看 A 是 123,B 是 321, 很简单的一个小例子。然后 A 乘 B 呢是1乘3加2乘2加3乘1。我们看是把对应维度的这个元素相乘，然后再把各个维度啊跨维度的这个结果乘积呢给加起来。那么这是它的一个算式上的定义。更重要的是，我们要从几何的角度啊来理解一下这个向量相乘到底是干了一件什么事儿呢。好，我们比如说来看这个 A 和 B 两个向量，当然这里它们的方向呀、长度啊，并不是说123321这个严格对应的啊，是一个抽象的示意图。我们看 A 和 B 中间会有一个夹角叫做 theta。 那么 A 对 B， 如果你做一条垂线，会得到一个投影啊，一个投影。当然 B 对 A 也可以做相似的操作啊，而且夹角是一样的。那么 A 对 B 做的这个投影呢，实际上长度是多少啊？根据三角函数的定义，我们知道啊，如果这个长度是 A 的模，那么投影是 A 的模再乘以 cosine theta。 好，那么向量的乘法啊，实际得到的就是 A 对 B 投影的这个长度啊乘以 B 的长度。如果写作公式的话，就是 A、B 它们模相乘再乘以夹角的余弦。这是向量相乘的几何意义啊，大家就记住是跟投影有关。那么矩阵与向量相乘会怎么样呢？我们再来看一个例子。A， 大写的 A 啊，比如说它是一个三乘三的矩阵。当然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每一行上的这个向量呀，把它合并到一块儿，比如说我就把这个 A1 A12 A13 我写作叫 A1 啊，这三个写在一起。好，那么现在啊有另外一个向量 X 啊，注意这个粗体的我们就本身表示一个向量，这样都是标量。那么 A 乘 X 的话就等于对应的这个向量和相乘，对应的向量相乘 A1 和 X 相乘， A2 和 X 相乘， A3 和 X 相乘。那这样呢是一个简约的写法。我们来看一个完整的例子，比如 A 是这个112213142， X 呢是312。好，我们逐行来计算，逐行来计算。首先矩阵的第一行与向量做向量乘法，哎，就是刚刚我们看到的那个向量乘法。怎么乘呢？对应的元素啊，对应维度上的元素相乘。那这里我问大家一个问题，乘完了之后这个结果是个啥呢？是标量还是向量？记住一定是一个标量，向量相乘是标量。那么这是有了结果的第一行。那么
依次来看啊，矩阵的第二行和向量相乘，矩阵的第三行和向量相乘，这样我们就有了三行标量。那么得到的结果是什么？我们仔细观察，矩阵乘以向量得到的是一个新的向量。这里面的这个对应关系啊，大家一定要很清楚才行。向量乘向量是标量，向量乘矩阵还是向量啊，当然是变了啊，它的性质仍然是向量。这里我们看到的是一个非常规整的例子。为什么说呢？我们的这个矩阵你看它是三行又三列，是吧，是个正方形的啊，是一个看着很好看的一个形状。那大家想，它是不是一定得是正方形呢？矩阵与向量相乘里面，矩阵一定得是正方形吗？如果是的话，为什么呢？如果不是，那是不是随便一个矩阵都可以乘上随便一个向量呢？我们回想一下，刚才在向量相乘这一部分是不是提到过，要相乘的两个向量必须维度相等。那我们在计算的时候呢，是把矩阵的逐行啊，一行一行的行向量去跟后面这个外部的向量相乘。那也就是说，如果我这个 A 啊不是112，比如说没有这个最后一列，或者说后面又多出一列，那还能相乘吗？是不是这个矩阵的每一行和外部的这个向量它的维度首先就不对应了啊？那么如果大家再想，这个矩阵一定得是三行吗？我少一行，我没有这个142行不行？或者我下面再多一个，再多个567可不可以？那么把这一部分总结一下，看来看一个新的例子。如果我这个 A 啊少一行，大家看行不行？只有两行三列，那么还是把它写作两个行向量放在一起成为一个矩阵，然后 X 不变。乘完了之后啊，你发现哎，只要 A 的每一行里面都有三个元素，它就可以跟 X 相乘，相乘满足向量乘法的这个定义。那乘完了之后啊，结果也仍然是向量，只不过这个结果向量它不再是一个三维的了啊！你看这个结果向量好像跟我们外面乘的这个原始的 X 它的尺寸不一定是一致的，它跟谁一致啊？大家观察一下，刚才 A 是三行三列，乘出来是一个三维向量，现在呢 A 是两行三列，还是乘同一个三维向量，乘完了之后变成一个二维的了。你有没有发现这其中有什么不变的对应关系呢？那么关系有这么几条。第一，矩阵的列数必须与向量的行数，也就是这个向量的维度要相等，不相等就不能相乘，这个乘法就不成立，这个算式就不应该写出来。那么矩阵与向量相乘的结果呀，它的行数和矩阵是一样的。你看这个大 A 少一行， AX 也少一行啊，如果大 A 多一行呢，那这个 AX 的结果也多一行。而从性质上来看，最重要的是向量和矩阵相乘得到的也是一个向量啊，千万不要弄混了，千万不要说哎，向量乘矩阵乘完了是个数啊，即便它只有一行一列，它从性质上仍然是一个向量，它不会是一个标量。那我们来巩固一下，做一个练习啊。假设 A 是2002，X 是34，请大家求一下 A 乘 X。首先，我们先不计算这个数字啊，大家能不能告诉我 ，AX 是一个几维的向量？是向量，这个不用单独提了，对吧？肯定不会来是一个数。第一个这个额外的小问题肯定很简单啊，因为它两行两列，
来来去去都是二，没有别的数，所以乘出来肯定是跟 x 是尺寸一样的一个向量。好，我们看一看怎么求呢？只要代入刚才的这个乘法规则，是不是就可以了？2002乘以34，那么就是2乘以3加上0乘以4，那么因为0的话就没了啊，所以只留下了2和3，这是结果向量的第一维。第二维呢，是矩阵的第二行乘以向量，0 3没了，只剩下2 4啊，乘完之后啊等于6 8。我们看原始的向量 x 经过矩阵 A 之后啊，乘完了之后变成了一个新的向量。那这个新的向量和原先的 x 有什么关系呢？我们就看一下右边这个坐标就可以了，对吧？新向量旧向量它们是不是平行啊？方向是一样的，方向是一样的，尺寸上有点变化吧。尺寸的变化是什么呢？哎，放大了两倍，放大了两倍。那么我们可以说这个放大两倍方向不变的效果呢，是乘以了这个矩阵带来的。好，这是我们做的第一个练习，非常简单。为了巩固一下呢，我们不妨再多做一个，因为这个矩阵与向量相乘啊太重要了啊，我们不担心多花点时间啊，宁可多练习一些。好，再来看，换了一个矩阵，那换成 B 了。B 呢是0、负1、1、0。X 还是原来那个 X， 还是3和4。大家再求一下好不好？再求一下。那么算法规则不用多说了。乘起来 ,0、3没了。负1、4留下，负4、1、3、0、4、0就没了。就所以结果是负4、3。我们再来看一下原始的这个 34x 啊，这个没有变。那么红色的就是乘完了这个矩阵得到的新向量，是不是跟刚才不一样了呀？刚才是平行，尺寸变了，现在这个跟它有啥关系呢？现在这个跟它是大小没变，是吧？长度模都没有变，方向变了啊，方向变了。那我们说 B 这个矩阵它的作用就是把 x 这个向量啊方向变了。如果你仔细算一下的话，你可以知道这个是向逆时针旋转了90度啊。可能在这个坐标上看着不一定非常严格，因为这个坐标轴的长度啊它不是严格一比一的，但是我们能看出它是旋转了，旋转了。好，我们再来看一个很经典的问题。多经典呢？这个问题至少得有1000多年的历史了，是这个我国古代的一本算术这个著作里面的一个问题啊。这个问题啊叫做鸡兔同笼，说啊一个笼子里面有鸡有兔子，现在啊我不知道有几只鸡有几只兔子，怎么办呢？我数一数呗。我要数的话，我数这个躯干不太好看到，对吧？我就数头啊，连着鸡和兔子头我一起数。数完之后发现，哎，上面啊有35个头，下面呢有49只脚。现在问大家，有几只鸡和几只兔子？那这个我们大家肯定都很熟悉，是需要做一个方程组啊来说明这个问题。首先根据生活常识，我们知道不管是鸡还是兔子，只要它没有受过核辐射，只要它没有被这个外星人什么污染过啊，只要他也没有基因突变啊，或者被什么变异蜘蛛咬过，他应该只有一个头啊，每只鸡和每只兔子都是一个头。那么这个脚呢，我们不把这个鸡翅膀算作脚，对吧？鸡是两个腿站在地上，兔子呢4条腿，所以说我们很容易可以写出这个方程式啊，这个方程组 x1 加 x2 等于35， 2x1 加 4x2 等于94，这就是鸡兔同笼的一个方程组的表示。那跟我们今天说的这个线性代数跟矩阵有什么关系呢？我们换一个角度来思考这个问题。这个问题本身非常简单，
对大家的理解上应该没有任何障碍啊。我们换一个角度，我们不是要求到底几只鸡几只兔子，那个求出来没意义啊。换个什么样的角度呢？哎，还是这个方程式，我们换一个表示方法，我们把这个问题啊转化一下。原先这个方程式的话就是求 x1 和 x2， 我们现在这样来看，我们把头和脚写作一个向量啊，就 y head y feet 啊，或者叫 y 头 y 足，等于35和94，对吧？等于35 94。那么我们想求的是啥呢？我们其实想求的是咱们把鸡的数量和兔子的数量也写作一个向量啊，我把它们都写作向量。这个向量表示什么呢？如果你画一个坐标轴的话，比如说横轴是头或者鸡，纵轴是脚或者兔子啊，就是求出这个坐标点，可以这样写，没有问题，对吧？那一个向量是已知的，一个向量是未知的，我们要根据已知求未知，怎么办呢？就要建立已知和未知之间的关系。这个关系怎么来建立呢？我们刚才做了两道题，是不是讲的就是，哎，从一个向量变到另一个向量，不管是拉伸也好，还是旋转也好，中间经过了一个什么过程啊？经过了一个矩阵乘法。那我们可不可以把这个矩阵乘向量等于另一个向量的道理应用在这个鸡兔同笼问题上呢？我们来试试看。你看，已知 y 头 y 足35 94啊，我这里就换成中文了，看着更简洁直观一点。求 x 鸡 x 兔，那么它俩什么关系呢？其实对照着这个方程组，我们就可以把一个矩阵给写出来。你看，1 1 2 4，下面啊，因为是中文啊，所以这个下标显得特别大，我来给大家解释一下。那么这个一表示的第一个一表示是什么意思呢？是每只鸡有几个头。第二个一呢，每只兔子几个头，每只鸡几个足，每只兔子几只脚。为什么是这样写呢？你看，当我相乘的时候，是不是鸡的数量就乘上了鸡头，兔的数量乘上了兔头，于是等于头的数量。 x 鸡乘以2，就是每只鸡几条腿，乘完了之后呢，它会对总共几条腿有一个贡献啊。然后因为不同的维度上要加起来，所以你看这个方程啊，这是一个矩阵乘向量的表达，和这个方程组本质上是完全一样的，本质上是完全一样的，就实现了一个方程组和矩阵乘法的对应关系。那么这个矩阵它实际上实现了一个什么作用呢？这个1 1 2 4这个矩阵啊，它建立了一个映射，或者就是建立了一个对应关系，从 x 鸡 x 兔，从这个动物的数量映射到了头和脚的数量。刚才的2002建立了个什么映射呢？从34到68，这个0负1 10呢，从34到负43啊。你看每一个矩阵都是建立了一个向量到另一个向量的映射，或者说一个坐标点到另一个坐标点的一个映射。我们可以总结一下，说矩阵就是映射啊，矩阵就是一个映射关系，把 A 变成 B 啊，就像经过了一个工厂加工了一道啊。我们理解矩阵要记住这句话，矩阵就是映射关系。矩阵可能它本身不像向量一样直接点在坐标上是一个点啊，它本身不代表这个实质，它是一个变换关系。那矩阵如果相乘的话是怎么个乘法呢？我们看，比如一个 A 是两行三列，一个 B 呢三行两列，他们俩如果乘的话会是个什么场面？我们看场面啊，一时非常的拥堵啊，你看好多这个元素啊都写到一起，又乘又加的。但是如果你仔细观察一下，你会发现啊，跟刚才的矩阵乘向量没有什么本质上的区别。你看
乘完之后啊，哎 ，A 是两行，所以结果就是两行 ；B 呢两列，所以结果也是两列。那这个元素怎么来的呢 ？A 一一 ，A 一二 ，A 一三，把它看作一个向量，乘以 B 这边的列向量，对吧 ？A 一一 ，B 一一 ，A 一二 ，B 二一 ，A 一三 ，B 三一，就是这一行乘这一列。那这里呢，第一行的第二列就是第一行乘第二列，第二行第一列就是 A 的第二行乘以 B 的第一列，依次类推。刚才我们说这个场面有点拥挤，其实还有更拥挤的可能。大家想啊，如果我求的不是 A 乘 B， 我求的是 B 乘 A， 首先大家看行不行？因为刚才我们说啊，这里面矩阵乘向量的时候，还有向量相乘的时候，都有一个条件，就是左边的列数要等于右边的行数啊，这个规矩不能破，一破的话就对应不上了，对吧？那我们看，如果我把 B 写到前面 ，B 在左边 ，B 乘以 A， 可不可以呢？可以啊，但这是一个巧合，因为我们正好是一个二三，一个三二。这个例子能成立，不代表所有能成立的 A、B 都可以倒过来写，啊，都可以倒，都不能代表这个普遍性。比如说，我这个 B 如果是有三列 ，A、B 还是成立的 ，BA 就不行了，啊 ，BA 就不行了。而且，如果按照现在这个来看啊 ，B 如果写到 A 前面啊，在 A 左边去乘的话，这个结果是不是会更复杂、更乱呀？它就会变成一个三乘三的矩阵。为什么三乘三呢？我们把这个规律啊，普遍性啊，给它总结一下。你看 ，A 乘 B， 二乘三，对吧？两行三列，后面这个三行两列，那么相乘写出来。首先，这个乘法能够成立，必须中间的这两个靠近的呀是相等的，啊，就这个三。前面的列数后面的行数必须相等，那么外侧的呢，离着远的这两个数呢可以不相等，可以不相等，我们这里相等是特例。不相等怎么样呢？不相等或者相等也好啊，外侧的这两个属性决定了结果的尺寸。你看二乘三乘三乘二啊，其实中间这个不管你是三也好，还是五六七也好，是一百也好，乘完了一定都是一个二乘二的矩阵，因为是由外侧的两个数决定的。所以说，当我们看到一个两个矩阵要相乘的时候，先看到底能不能乘，然后再看乘完了之后得到的这个结果矩阵是多大，然后再去算具体的对应的每一个元素。那么我们说矩阵相乘它有什么意义呢？刚才我们已经阐述了啊，矩阵本身就是一种映射，那么矩阵相乘就是把两个映射合在了一起。比如我们看，对于平面上的一个向量来说 ，A 等于2002，它的映射关系是方向不变，拉伸两倍。对于 B 等于0-1110来看，它呢是长度不变，旋转90度。啊，如果我们把这两个矩阵一乘，乘出来的结果，哎，变成了0-2220，得到了一个 AB 这样一个新的矩阵。好，这个新矩阵它又决定了什么映射关系呢？我们从图上就可以看得出来，先旋转90度，再拉伸两倍，先旋转，再拉伸。哎，那大家很有可能会问，它和先拉伸再旋转有什么区别呢？在现在这个例子里面呢，它们还没有什么区别啊。我们后面会举更详细的例子来说明矩阵相乘的顺序对映射关系的合成有什么样的影响。大家现在先知道，矩阵相乘就是把映射关系合成了一下啊，原来的两步现在合并到了一个矩阵啊，但是两步走还是两步走。在这个定义下呢，写在右边的，比如说后面如果有 x 的话，
它是先跟向量接触的，所以说是先旋转90度再拉伸两倍啊。如果是 BA 的话呢，就是先拉伸两倍再旋转90度，有可能这个得到的结果是一样的，但是它们的性质却是不一样的。那下面呢，我们来说一下什么叫矩阵的转置。刚才我们看这个矩阵啊，有的三行两列，有的两行三列，而我们把一个三行两列的矩阵啊，如果给它翻转一下，它是不是就变成了这个行和列这个数就交换了？那翻转怎么翻转呢？以对角线为轴，以对角线为轴，我们记作这个翻转以后的啊，转置以后的矩阵叫做 AT，T 代表 transpose 啊 ，AT 的 I 行 G 列等于原先这个原始矩阵的这行 I 列，就是行和列这个对应位置啊给交换了。那比如说原始的是 ABCDEFGHI 这样一个矩阵，哎，这边打上一个 T， 转置以后变成了什么呢 ABC 啊，原先是先行的，原先是顺着行排的啊，先把行填满再填列，现在是先把列填满再填行 DEFGHI。 你看 AEI 这种转置前转置后不变的，这就是对角线啊，就是对角线。那么也有朋友会问，我如果这个矩阵不是个方阵，行和列本来就不一样，那对角线是什么呢？也不要紧，对角线仍然是从左上角 A11 这个地方开始，行和列相等的那条，对吧？第一行第一列，第二行第二列，后面还可能会有第三行第三列 DJ 行 DJ 列啊，只要是行和列的坐标相等的，这个就是对角线。那么沿着它翻转也没有问题，六负九不变，还在对角线上。然后呢，与对角线相应的一和四做个对称，位置交换。二十四它这没有对称怎么办？直接拿过来，二十四拿到这边，八拿到对角线的另一边。于是转置之后，本来一个横向扁的这样一个矩阵啊，变成了纵向啊细长的一个矩阵。那么在这个 Python 里面啊，我们也可以非常简单的完成这个转置的操作。比如说我们先导入一个库叫做 NumPy， 简写做 NP 啊 ，import NumPy as NP， 然后啊先建立一个矩阵，就是刚才图上的那几个数字，用 NP 里面的数组对象，数组对象传进去一个参数，这个参数呢是方括号里面两个向量，这其实表示的就是两行啊三列，用行向量来定义矩阵啊 ，A 是这个样子，那么 A 点儿啊一个句号，英文的句号 T， 直接就完成了转置啊，跟这张图是对应的。那么后面呢有一些这些计算我们也可以不是非有必要啊用手算，你说非要去啊一个数一个数加减乘除，这个其实也并不锻炼大家什么实际的能力，对吧？因为这可能都是应该是小学啊去打的这个功底啊，我们也没有，如果矩阵特别大的话也没有必要在上面重复劳作上花时间啊，我们就可以借助这个编程啊来帮助我们完成。更重要的是要知道什么地方要转置，转置之后啊怎么进行下一步的操作。好，这就是基本的矩阵运算相关的内容。